大家好，我是来自北京的设计师周子舒，非常感谢金地奖评审团能够赋予我一个这么好的荣誉。我觉得这个荣誉呢，不只是对于个人的肯定，更是能够激励更多青年人投身到社会设计的行动中去。那我的这个设计地瓜社区从2013年开始，历经7年时间，一直走到今天，它极大地开拓了我对这个世界的认知。我也非常开心能在这里通过这个作品和大家做一个交流。那最后，希望疫情早日结束，我们每个人都能平平安安、健健康康地度过这个2020。谢谢大家。